像这样的拌鸡架都吃过吧？那你们知道怎么在家也能做出外面的味道吗？今天就来分享熏拌鸡架的制作方法。市场上买来的鲜鸡架，为了能把它清理得更干净，先用剪子把它剪开。上面这种黄黄的肥油，咱们用剪刀把它剪掉。肋骨中间夹的肺子也用剪子把它给抠出来。残余的内脏清理干净之后，用刀背把鸡架剁一剁，稍等卤起来会更方便。然后放到流动的清水下面，里里外外把它好好的清洗一下。再换上干净的水，把鸡架放在里面浸泡1个小时，去血水。泡好的鸡架捞到凉水中，加入葱姜和料酒，现在来给它去个血沫。守在锅边，只要有沫子浮起的时候，就用勺子把它捞出来。煮不到的地方可以用夹子给它翻翻面，直到煮至没有血沫再飘起的时候，就可以给它捞到清水中头洗干净。调卤肉汁的第一步就是先炒糖色，锅中倒油，然后加入1大勺白糖。炒到糖变颜色的时候，往里面添开水，记得用锅盖挡一下，不要崩伤自己。水量一定要多添一些啊，我这个水添的比较少，后期我又补了一些。加入葱姜，小半勺的盐，小半勺味精，1大勺生抽，半勺蚝油，还有半勺腐乳汁。加了腐乳汁就不需要加老抽了，而且颜色会更漂亮。小听的啤酒倒进去1个，再加1个卤肉包进去，大火烧开，先煮上5分钟，然后再把鸡架下进去。水尽量没过鸡架啊，我后期又添了一些水。盖上盖子，水开计时，中小火炖20分钟。时间到了，关火再焖1个小时。现在来熏鸡架，铁锅中放入1张锡纸，加入1把茶叶和1勺白糖。可以看得出，现在的鸡架颜色也是非常好看的。上烟之后盖上盖子，熏1分钟，关火再焖3分钟，烟散尽之后再开盖。熏过后的鸡架不仅颜色更鲜亮了，口感也更丰富。如果你想多做一些，鸡架可以卤得稍微咸一点，比较好保存。现做现吃的话，上一步的盐就不需要放那么多了。拌鸡架的时候加入味精、糖、生抽、陈醋，蒜水也要加哈，就是大蒜末加上清水泡一泡，然后再高丽点配菜。这次的辣椒油我放的是特辣的。所有调料准备就绪，戴上手套把它们搅拌均匀就可以开吃了。拌鸡架的料汁也不要浪费哈，把它通通倒进盘子里。鸡架一拿起来还吧嗒吧嗒往下滴汁呢，这谁能不爱呀？而且这个鸡架可以配任意主食，都不违和。我是多多妈，喜欢我的视频赶紧点赞收藏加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